梅花鹿这个角每年它都会长出来，因为它们是群居的动物，它们会互相打架，然后导致受伤，然后也会对我们这个工作人员和游客会造成一个伤害。所以说我们现在将它这个鹿角锯掉的话，是对梅花鹿伤害最小的一个。出血的话，可能是就是因为梅花鹿它的这个个体体质不一样，就有些鹿的话它这个精力是比较充沛的，我们将它这包扎之后，它会在一些石头上树枝上蹭，有一些渗血的情况。我们园区内这个兽医每天呢都会根据这个动物的情况进行这个关注的。现在这个鹿的话状态也是非常好的，昨天刚刚弄的，它今天的话就已经恢复差不多了。